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这里是山和田汽车，我是小玉儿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你想要找一台 CP 值超高，而且妥善率超好的一台休旅车款吗？Toyota CC， 它这一台车子超级省油又省税，还有 ACC 跟车，再加上它后车厢有487公升的大容量。这个黑化风格系列的露营套装组合，一个保冰箱还可以展开成大桌面的使用哦。它也附赠你2张小椅子，还有吊电灯的。你要露营、爬山、钓鱼，或者是夏天要到了要去玩水的时候，有一个这样的空间，是不是很棒呢？它这个3.5米的车边帐也可以当车尾帐做使用，组装快速又方便，一个人就可以轻松组装完成。跟着我一起来看看这一台车子好吗？现在要为您介绍这一台最新回来的车辆，2020年出厂的 Toyota CC。它这台车子小型 SUV 休旅车，相当的省油又省税，平均1公升的油耗可以跑到14.5公里，最大的马力有到140匹。我们的车辆都有保证是实车实价刊登，而且都有经过第三方的认证，也有提供保护。车况都相当的漂亮和完整，搭配它的外形相当的亮眼吧。里面舒适的皮椅搭配宽敞的空间，后座坐进去里面都相当的宽敞和舒适。后座就有出风口的设计，加上多功能的方向盘、ACC 跟车、恒温空调、免钥匙启动、自动感应头灯、7速手自排档。后车厢超大的容量空间，第2排座椅平常不用的时候也可以向前倾倒，倾倒了以后就拥有舒适的大空间，如果要露营、全家出游都相当的适合哦。看出来有舒适的皮椅，还有宽敞的空间，视野角度都非常的好。里面舒适宽敞的空间有恒温空调，还有8寸的多功能影音。再来就是多功能方向盘、ACC 跟车、自动感应头灯，还有电动后视镜的收舌、7速手自排档。它这个皮革纹的门内饰板看起来都相当的有质感吧。它的后座坐进去里面，虽然是小型的 SUV， 但是空间都非常的宽敞。门边这边就有自杯架的设计，还有后座出风口跟2个 ISOFIX。中间这里也有扶手和自杯架的设计，这样坐在后面都很宽敞，高度也不会觉得有压迫感哦。一台舒适的优质休旅车款。它虽然是小型 SUV， 但是你知道吗？它后车厢的行李置物空间就有487公升的容量哦。它这边还有贴心的遮阳帘，你如果说东西怕晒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这个遮阳帘遮起来。如果你平常不用的时候，我们也是可以把它收起来的，这样子空间就会变得比较大。当空间变得非常大以外，再来就是它的第2排座椅是可以向前倾倒的。小型 SUV 车的唯一首选，因为它有超省的油耗，再加上它超大的空间，这样一台车可以让你多功能的使用，还有 ACC 跟车，是不是相当的舒适又方便呢？现在我们的保冰箱，它除了有推车的功能以外，还可以展开成大桌面，还有附赠2张小椅子，配合我们这个月亮椅，收起来轻巧便利，而且完全放在车上不占空间哦。还有2个通风孔的设计，这样夏天坐久了也不闷了。这个保冰箱有30几公升的大容量，尤其夏天要到了，在户外玩水的时候，有一个这样的空间，还可以在旁边喝个小酒，是不是很惬意呢？烤个肉也很适合哦，这样烤完肉就有桌子可以做使用。记得有喜欢我们订阅我们一下山和田汽车，欢迎你的莅临，帮我们分享一下，点个赞，有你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哦。还有空我们购车，我们的露营用品组合都有提供8折的优惠哦。我们这边主打的都是车速露营用品专区，所以所有的东西收纳起来都相当的轻巧便利，而且组装又快速。记得一定要过来看看哦。